我唔系英雄，我只系一个坚守正道嘅平凡人。中朝江山岌岌可危，莽夫帮主寻晚被家人所害，有人指证是你做的，我一定会查明真相。话我杀恩师，话我杀父母，江湖上人人都说他十恶不赦，我绝不退缩。爹，尊你为元，朕协力顶能铲除乔峰。如果你唔归顺嘅话，我就要你死喺呢度。今晚我就要同佢你个了断。